Hello， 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舅子。这一期视频呢，给大家带来的是 Minecraft 我的世界。嘿，那这一期的视频，我们来看一下矿洞里，这是一只僵尸，还有一个木箱。这时候菜鸟，他是要干什么呢？看到了这个箱子，但菜鸟的警觉性很高，一直拿着这把桃木剑、小宝剑，管他的呢，就是一把剑，铁剑。箱子里有药水，这是一个什么药水？哦，这个即视感有点像超级玛丽。耶，坐在地上了。耶，喝掉了。放屁了。这是要发生什么？他是在笑什么？我总感觉每次有女性角色出来啊，就一直会笑。哦，这个药水拿回了家，这是打算干什么？目前我们的观众肯定还不知道这个药水到底是干什么的。他们睡觉了。这个药水，他拿起来了，他是要喝吗？喝了下去。哦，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？哦，不是。这个药水喝了她会怀孕，然后我在想呢，那这个孩子是菜鸟的呢，还是谁的呢？还是药水的呢？那这个就有点奇了怪了，对不对？说不清楚了。Many months later. 这就生了吗？这也太快了吧！这就生了，我的妈呀，太快了！不是吧？上帝的小孩子，果然牛啊，果然牛！直接有飞行模式，跟别的就是不一样哈。这黑客的，哇，黑客的也刁钻，